话，我身边很多亲戚朋友啊，比较喜欢用这种翡翠作为传家的宝贝。实质上啊，它这个玉文化不单单是一种财富的传承，可能更是一个家庭家风的一个传承，它是象征的是一种精神。那为什么更多人选择玉呢？其实玉啊，它是经历了岁月的打磨和呵护，在漫长的岁月中悄无声息的沉淀，那么坚硬、沉静、温润，带着一点古老的气息。东哥，你做了这么多年翡翠，有对它有不一样的见解吗？这个问题在我们杭州的思想会上也有翠友问过我这个问题，我是这么说的啊，我这么多年接触过很多行业的翠友，大部分是出于对翡翠的喜爱和收藏，并不是炫富，是个人对珠宝的理解和追求，彰显了它独特的魅力，用你平时积累的知识去解读它的诞生和发展，它的博大和精深，在你安静下来的时候从中得到心灵的满足和享受啊。你们现在是在全国办那个思想会是吗？是的，我们的上海思想会刚刚结束，来你看看这一条。那你们下一站打算去哪里啊？下一站我们是在南京，9月22号到24号在南京的徐浪区。那你们打算什么时候去武汉啊？我到时候把我圈子的好姐妹都带过去。我们大概在10月份吧，武汉我们会跟他计划安排上，到时候我去提前联系你。其实我看毛胚挺久了，因为一直没有尝试过，一直不敢入手。正好我们有两条毛胚要起货了，放档口，我给你看看啊，这两条。这两条货不是在你之前的视频看到过吗？你们是买了一板是吧？我们是好多板，这个板全部买了。这个料我们在市场上，无论是起出来卖市场同行也好，还是线上的也好，起一条卖一条，好胶啊！你看肉细得很。所以说好的毛胚，我们现在看蜕变成品以前，现在是最明的时候了。它如果有纹、有裂、有瑕疵，它一眼就看出来了。你看现在它胶润花，它做出来以后，它的花色会灵动起来，光感也非常好，很漂亮。那这两条起货好了，你到时候发给我看一看吧。你什么时候走？明天就回去了。哦，明天的话可能来不及，这个要做两三天才做得好的。这样，到时候做出来了以后呢，我把视频照片发给你看，你看到毛胚的状态，到时候成品你一看，你自己就有感觉了。君子如玉，与人交往就像一块温润的美玉，他们的魅力来自丰富、内敛、温情、善良，由内而外的散发出一种高贵，这种贵气与地位、财富等级无关，是精神的丰盛和思想的共鸣。